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们这一季的影片。今天老师要来讲的是低音音域的演奏。那为什么会讲这个题目？是因为会收到很多学生的回馈，都说到低音的吹奏是有一些困难。今天老师要分享两个点来让大家做参考。那我们知道低音音域的簧片都比较长，所以它是需要更多的气来把它震动。那在这里呢，就来分享第一个技巧，就是要轻松的呼吸。那为什么呢？是因为如果我们想着要吹很多的气或者吸很多的气，然后反而用力的话，我们反而就会让气不能够通过，而因此就不会有气来震动这个簧片。所以像是这样，就会如果是太用力的话，就会变成这样。所以，其实只要轻松的轻轻吸，其实就可以吹出来。好，吹气也是一样，就是轻轻的把气吹进去。这是第一点，轻松的呼吸。那来到第二点的时候。那这就是一个小小的诀窍，就是我们要来念哦。在我们在念哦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用我们的手指放在我们的耳朵的后面这一块。然后哦的时候，你会感觉到这里有一个骨头就会往下稍微打开的感觉。那我们在这边呢，就是在打开我们的口腔。然后我们念哦的时候，其实也会发现到我们的舌头就会往下降。所以 o，然后嘴唇再回到 u，所以我们 u 的时候里面还是要打开 o，然后这样去吹奏我们的口琴，听起来就会变这样。所以两个点，轻松的呼吸，再来就是。来打开你的口腔，然后配合在一起吹奏你的乐器，这样应该就会慢慢经过长时间的练习，你的低音就会越来越好。好，那我们的影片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次再会。